不散。何一位啊，电脑，电脑你还活着吗？电脑？死了。那个四九花生左转，然后你们往这边走，你们看着标点能往标点走。哎，血肉走反了。你们堵办公吧，好远，你们这把电梯好远。办公。啊，去听说来这边，听说来这边。头子你也走反了。甜蜜双排，甜蜜。你们这把离电梯太远了，哇！我到了。啊，有可乐，我烫。让我念吧。前面能关吗？我好像对不上。前面有96呢。在哪儿啊？在哪儿啊？门吗？前面有门吗？有电吗？电吗？电死了！哎，没电了。对呀，为什么这没电到？我操！哎，刚才那个为啥没电到啊？我操！我看到不知道那个叫啥写的这个，前面还有黄包，很多。啊，没看见。哎，爽。哎呦，刚想秀一下的49你怎么来了？这里一大堆弟弟，49这里一大堆弟弟，你在干什么49？我前面。正好我追不上，这双可热，老五家就追不了。刚想秀一下的，刚想秀一下96的，哎呀，气人！不行啊，自杀。不行。给谁收容了？我这有，看我。不追他。我说你也是废物。我这有，我操，能关吗？哎，装。我都擦边。好吧。那现在帮不了你，击杀效率太低了。上点一大堆，上点1万。有枪吗？上点了一大堆。没枪，上点1万了。能关吗？能关一下吗？我前面的。我再关。我直接传到水库了。能关一下吗？前面的博士。关不了，没电。那个门，老五家门。没在。要先把可乐装了，可乐不装很麻烦。我是堵办公，办公好多。人家众筹咱施展看。不用堵了，要刷了。好了。有96吗？96在哪？然后第一波开始打就行了，不急。完了是吧？锅炉房有。还有前面看锅炉。6家。我这电梯有一个低头的，在清收。清收哪个店啊？我操，我忘了。清收有个劳勃，清收电梯有个劳勃，这个是什么店 ？A 店，清收 A 店。还有个 D 都不看我。你上来，别在那个哪，别在清收放。跑到众筹了，我在追 D。哎，电炮，我挑电炮了，看去是不是血热呢？谁在有电炮？96。电炮要刺杀我去追他。好几可乐。在这边保96，走标点，96，走标点，96，不然你要死了，96，走标点，不然你要死，96，走标点，96，走标。哦，你看见那个电炮了是吗？牛逼！哎，好啊，这96会玩，没事。哎，会玩随便玩。我以为你不会玩。我要，没追不上。那你还是有点惨。电炮在这儿啊，电炮在我标点。我直接传过去了，能关吗？电炮老五家。我发不行，他们这么快吗？
对，小杨过来，小杨。戴帽子，扣了帽子，127，扣了帽子127，电炮。电王怎么打是吗？小头家是吗？荷兰是帽子，荷兰是。这个电炮。能关吗？能关吗？电网。关了。抓了。没事，电炮那个第一炮地被我抓了，几弱技被刺。干他呀！上呀！狗子来这儿吧，狗子可以来这儿吗？可以。你要单打吗？狗子？我就感觉会玩啊，会玩就单打。好吧，应该是我兄弟。这叫我啊！僵尸危机喽！前面人多吗？别长久，别打长过去，别打长过去。哦。我帮那发空吧。小江卡票就行，小江跟我后面不用上，卡票就行。主要是都不想，对我们小江能来保山。看他打。还有可乐是78血，对。不要看到了。有人，前面有人，前面有。多气49好拉49。雷！干他！怎么吃反了？别跳就行了，别跳下去了。别跳，小杨没人保啊！我肯定不跳了。这单位，等会儿单位。我操，没血了呀哥，狗呢？我被炸了。太好了，是大厨的狗，我们赢定了。好像都在一个地方躲着。卡票不是让你们上。大厨好像不放游戏。我觉得。我家很多人，你们打不还？哎，都想推头过来刺你。大厨有麦啊？怎么没有？来人被刺你了！3个人都在这里。新火家，蓝火家大厕所，蓝火家大厕所。发工资。我看我到。全帮谁抢？快把他拉起来！完抽了哥。觉得这是哪里在抢枪？啊，拿捏一个。可以。19块发工资啊！我要死了。电器，你们发了。上点来。擂台今天在青州吗？我要去青州找擂台吧。还是适时的保一保这个，太不保没出事。给大家保持。还有一个老婆，还有一个。OK。好的。小杨下核弹玩去，小杨堵西门来。过来，小杨。哎，这边传一个。来，小江都下核弹，你们都下核弹玩去。不行，不要下核弹，我要找擂台玩。他妈卡票，这样刷不了多少人。我要跟擂台一起玩。擂台是发生了。全下核弹。哎，我发现他妈狗子线钓鱼挺好玩的呀。我在一直放96的音频，然后就一直有低头的来找我。小江先别说话，914里没有人。我操，锅炉房一堆，兄弟，锅炉房一堆。96快来看96。找不到他了。 96快上，撕咬他们！96快撕咬他们！刚才应该是从 B 点上。
击垮他们，我说可能有个炮啊，发生个发生个击垮他们。49和老头保还96啊，我爆榜了。 49就保，49就保，我又复活了，可以。 49，你为什么不给我600血？妈的，我第2次戳你。我没呀，我他妈想给你没呀。啊行啊，那你给我发2天血吧。哎，这炮是死了吗？好像没死对吧？有啊！我去，那天抓这么多天没掉血，这么强。屁哥。这个面是谁的脚？小两脚还是九脚？雷仔，我来助你，雷仔。啊，小两脚。哦，他们怎么又变黑了？人呢？哦，看见他了。先往大。我去，强。爱妃的猫你怎么死了？我找不到我的队友了。但是上混沌了。飞猫必须来2下。应该要。他带着电炮变混沌了，他走，雷仔不走了。他变成混沌了，现在。我帮你把电梯拉下来。走了。混沌大波带电炮，大波带电炮。聚一聚吧，那个。盯的没边了，大哥。往后屁股后面直走，这波带电炮的一起打，对吗？这波带电炮的，大波带电炮的。有地文传下来的。 电炮必须不给进。你这啥等级？我操！啊，老大救救！看他们大部队啊！我死了！我操！我去哪呀？店长能不能给我指个路呀？我迷路了呀！核弹要来人了！我在他后面，雷仔。死了！我真厉害，我们是冠军。没事，我在装96，我在装96音频，花生你直接走就行了。我来抠屁股了。哦，他们死了。电炮估计也在这儿，下一件自己有电炮。兄弟呀！里面，哎我操，这啥呀？这是太丑了！这啥呀？我操！给咱干了吗？雷仔牛逼啊！雷仔把3颗超级波打死了。我看到雷仔把大可爱打死了。救命啊！狗家救一下呀！狗家救命啊！不行！往后走！我放96音频吸引他们过来，骗进来干，骗进来打。就一个。检查点好多呀！在追，他们在追，不知道在追谁。前面左手边不知道在追谁。追花生。快去帮雷仔！我去，强！然后我的下线门口先看一下96啊，看一下96的位置。 96，我在用的4在保。我这边169有混沌酒。应该就1、2个。哦，混沌基本就在地表的1、2、3个，地表3个，然后4加1个。没血回血吧，还有6个人，看有没有下一波了。我去帮。小将看好。疯狂的把我的板。哪个地方？杀了。拔了。回来吧，帮我打过。你电脑给我们标一下其他 SCP。
会可以。把这个人杀了，然后把他干。有传下来的。哎，下面传下来了。我操，5滴血，5滴血。我先走了，雷飞，我5滴血了。你快走。快走，快走！我刚给你上关灯。我帮你关门，快走！救一下我！还有一个人啊，给你上厕所。我去，就剩5滴血了。不知道剩下的人呢？好，剩下的人估计放前面大再上去，剩下人再上。上去，发生在打。胖猫，你怎么来了？发生想打。我操！上去。啊，不行，这边人多，我得走了。等会给我混死了。前面有个混上锁，再杀这一个吧，别上锁了。人类没票了。雷塞，快走啊，雷塞，你会消失的。O5盒，O5盒，O5盒上地表了。为什么系统盒不给小江回血啊？太坏了！没炮，这炮都没充电呢。哪个地方人多 ？A 还是 B？ 我去，雷塞刷屏了，太强了！我感觉春日又在发情了。 14个了，哎呀，哪个地方人都不多，没事。雷塞太厉害了！大哥，能不能教2句啊，大哥？太强了，太强了！大哥教的太短，我里面有。慢的没人投了。操，那抓住了未来。有没有找得到路吧？我上了。上了。雷塞他打我，太强了，他打我。我看这大哥也是风雨无阻。我操，有人砍我！刀已经死了，7秒。这把一个还有个小江，你好呀。大厨吗？啊，这不大厨吗？这不大厨吗？可以把那些给毛太阳。我要死了。无敌时间过去，我就会死去。这个是无敌时间30秒呢，好，要死了。还有地表那个 A 门下面。就剩1个了，好像有两个，走吧，干他就完了。等我。上面两个，下面一个，或者车那儿一个，然后这上面一个。死了，还有一个。这桥上一个。自动回天吗，兄弟？已经无力回天了，兄弟。我来了。大狗教他，大狗。大狗教他，我操，大狗没教到。我们去打 CS2。